它需要的热量拿去让其他物质上升一度C。假如
那个有超过的话，那就代表这个物质它的比热比这个水还要小，这样子。有听懂吗？有啦，我听到。你看，张东听懂了。张东解释一下，张东解释一下，就是水跟它加热多100公克的水，它是一个基准点，然后从那个跟它比较，你加热这个东西要加热到就是升高一度需要多少的热量，就是如果它比水高的话，它就是比热比它比水高，或者比水低啊？哎，比水低啊？好了，他我觉得他讲比我好，可是他后面讲错了。他只是表达有问题。那另外一个，
水的比热比较大，有一个现象就是氢键的影响。为什么氢键会造成水的比热比较大？我们叫氢键。Why？ 我好好水哦。所有的东西都可以，就是它可以被拆成氢根还有氢氧根。氢根跟氢氧根是什么关系？然后这跟氢键什么关系？所以它的每一个分子因为它的每一个分子都还有氢，所以它可以拉得很紧。OK， 非常好。它有氢键的关系，它可以让分子间的距离缩小，可以让分子间距离缩小，因为氢键的关系，它让分子间距离缩小。缩小的好处是让就是它比较容易变成液体。好，因为讲固体、液体、气体之间差别什么？实际上是对分子跟分子间的限制能力而已。好，假设我跟你没有什么限制能力，基本上是气体，因为分子是跑来跑去，它就随便跑来跑去，就是分这是气体。得到液体什么事？液体就是我跟你之间有点关系，有点黏在一起，对不对？所以因为它氢键的关系，它更容易黏在一起，所以它更容易是液体。对，那固体呢，就是卡在一起，卡住了，它就不会动，然后就固体。好，那氢键的关系，所以它整个分子结构会更小一点，它更容易变成液体，变小一点。这时候你对它加热呢？它的能量不是全部拿去做振动，假设这是个固体，我们讲的温度实际上是分子振动的一种现象，温度很高是振动频率很高，你现在跟它加热，你假设这是一个固体结构，你跟它加热，实际上基本上所有的能量拿去做振动，它容易振动上，温度上来，可是这是液体，是水，尤其是水，你跟它加热呢，你的能量跑去哪里？它就在振动，一个是振动，另外一个会把距离拉开了。距离被拉开，它不是晃来晃，就是晃开。那吸引力不会晃不见吗？吸引力会不会晃不见？会不会因为氢键晃晃，氢键不见了？它在给它们施力啊，所以就是它振动的力大于，就是它振动需要一个朝别的方向的力，所以它们朝别的方向的力大于吸引的力，然后这样就分开了。对，当它得到的能量，我们讲一般讲能量，不讲力嘛。能量比较大的时候呢，会大到说这个分子脱离它这个液体结构，它变气化。对。但是我们讲水这一块，就是还在液体的这一块，所以它基本上没有脱离的现象。它能量给的时候，它第一件事会先不是全部拿去做振动，因为讲温度是振动现象。它能量会先拿去做分子间的膨胀，会把分子间的距离拉开，会把氢键拉开。氢键拉开需要能量嘛，对不对？就两个磁铁吸在一起，你要把磁铁拉开，需要能量，要能量，所以你燃烧的能量会有一部分先把能量是让它距离拉开，它距离拉开，同学在干嘛？那能量拉把距离拉开之后呢，这时候能量已经被消耗一部分，所以剩下的能量拿去做振动，所以温度会上升，可能还是有一部分能量消失。所以假设你要让水增加温度的话，它需要比较多的能量，是因为这样，懂意思吗？是因为氢键的影响 ，OK。什么问题？可以解释吗？我在三十。好，非常好。可是我刚解释有听懂吗？因为我听不懂，所以我才开始看书。你听不懂为什么不问我？因为你前面好像讲过，但是我好像没有。没有，我前面没有讲过，所以现在大家都听不懂。所以我希望是大家讨论，对对对，大家都听不懂，因为看书大家表面都听不懂。靠背啊！所以基本上我们是讨论哦，就今天用讨论的方式，你听不懂就拿出来讲，哪里听不懂？好啊 ，OK。我不太懂，就是共价键它是电子跟它把两个原子连在一起用电子。对。那它的离子键不是也是用电子连在一起的？对啊。好的。差别在于说这个电子没有，它上面写的东西跟我们讲的东西不一样。哪里？说力气比较大。哪里？它这边写的东西，它是写说。因为它是两个相反的，一个正电一个负电吸在一起。哪一句话在哪里？在离子键相对电荷原子的复合物的凸片的底下。OK， 由于氯原子多一个额外的电子，故又有负电荷。那你因为看到后面去，你看第一句话写什么？离子键的第一句话是什么？有些原子因为具有较大的电子吸引力，因此可捕获其他的电子。好，那我们一句话这解释是不是跟？我刚刚跟龙先生拉拉手，跟子龙在拉拉手，但拉那个力，但拉的东西是什么？假如我们中间放个东西哈，我在拉的东西哈，在抢夺这个。我的力气比较大，把它抢过来。对。它是电子啊。
对，就抢过来。啊，如果抢不过来，就卡在中间，不用讲力气一样，卡在中间。卡在中间的时候就是共压键。那如果虽然我的力气比子龙大一点，我抢的比较过来了，我就是非共压键，还是共压键，因为我力气没有大到那么多。但是我们离子键跟共压键的差别在于说，当我力气大到某一定的程度，拉得很过来之后，我就是看不出平衡的时候，就不是共压键。Yeah, 有时候共压键也是不平衡，有一个标准，不知道就是看，就是感觉不是那么的，不是感觉，它有个标准值，它在化学测量上有个标准值。好，它是定出一个标准值，就是说这个键，当它的吸引力 ，A 原子对电子的吸引力跟 B 原子对电子的吸引力，两个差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，它们两个键子在底下共压键。A 原对电子吸引力就是这个亲和力嘛，对吸引力。跟 B 原子对电子吸引力差不多的时候，那那个标准大部分都有差嘛，因为只要不同标准，只要两个不同的原子一定有差，只要两个是不同的原子，一定吸引力不一样大，同意吧？反正它只要在那个 range 里面，它就是共价线。它超过那个 range， 它就是非共价线，就是离子线。哦，对，离子线的哦，就是它这边讲的意思，是因为它已经把它的电子完全抢走了，基本上都抢到很过来了，所以才会变成一个正一个负。对。分还好，我搞懂了。可是我们现在讲氢键，为什么还在离子键？因为氢键这个东西，我想说前面都还没搞懂，我们再看氢键。所以你前面就要问了、啊，我刚才讲的时候，人家冠宇就想说为什么不讲离子键呢、啊？是冠宇问还是谁问的？我说我们刚刚不是讲过离子键吗、啊？你问的。我刚刚不是说上堂课结束前我们讲过离子键吗？但是我还是没有。那你没有举手啊？所以我在看书、啊。所以麻烦举手，不要看书，就举手。我们在讨论。看书的时间呢、喔？假设你方方、喔、我知道。假设我说现在看书，我想看书。假设现在讨论，你可以稍微看一下，因为你可能做重点。你看书是要找你的重点，懂意思吗？你在看书预习的时候，你也记录你的重点。我们先讨论到这个重点之后，看一下书，我写还用不懂，看一下是要把这个问题提出来讨论，而不是在看课本怎么解释的，怎么理解它。这个事情麻烦在家做。因为这需要花长时间，你在做这个事情的时候，你没办法参与讨论 ，OK 吗？懂意思吗？所以，我现在其实我们在讲的事情是读书习惯的问题，读书方法的问题。麻烦这件事情要回家做，上课不是让你看课本写作业的时间。OK。OK。是，你说，是。我看子龙先说，输了。这太强了。子龙，你先说。美金属可以单独存在，它不需要化学。
它为什么可以单独存在？因为它，它不用哦，它很多两个就可以。很多镁在一起，很多镁形成一个镁块嘛。好，或镁金属啊、镁粉啊，都是一堆镁啊。为什么一堆镁可以单独存在，不需要跟别人化？没有人跟它。我们讲说这样很不稳定吗？因为它是两个两个就可以合成吧。啊、哦，不会不会，不行。是啊，是这样不行，因为它的电子啊，两个电子都是在中间跑来跑去的。所以你想象中，在这边它同时获得别人的六个电子。在这边它同时获得别人的六个电子，在这边同时获得别人的六个电子。我们讲同时，实际上都是可能是几万分之一秒的同时，就是那个是跑来跑去的。所以这电子在中间是跑来跑去。跟它导电嘛。人家这样不用消耗能量吗？还是很累，跑来跑去。不会吧，不会很累。好，请问我们的星球在宇宙中绕来绕去绕几亿年，有没有消耗能量？有啊，消耗重力。有没有消耗能量？那你说。好，没有，所以我没有，我刚刚在讲说，哎，所以金属它就一定是固体，哎，多少金属是固体，所以没事。金属有一体啊。哦，那就是水一体。对，像刚刚你讲的问题，我举个简单例子，请问我们现在旁边有很多氧原子或氢原子，后面的是碳原子，对不对？哦，就是因为有吸引力，所以它就被吸进去。这个原子里面有没有电子？有吧？电子们跑来跑去。没有吧？有没有跑来跑去之后，它能量不见了就不跑了？应该会吧，照理来说。从宇宙诞生到目前为止，你有没有看过哪个电子跑来跑去累了？不是啊，那是因为它都跑到被挤，它还是因为极性然后被吸引或者排斥了。照理来说，其他也有空气阻力之类的吧？哦，它太小。它太小没有空气阻力。你刚刚说什么？因为它还是有极性的关系，所以它还是会一直排斥，会相信，所以它会排斥相信并没有耗能啊。所以对啊，所以它才一直在动啊。所以它没有耗能。哦，对啊，它不会阻挡，它不会被阻挡。那他刚不是说？他说跑来跑去不是就会能量会消失吗？能量会消失。哦，对啊，他为什么不会消失？能量消失去哪里？哦，对，它是一个永远的循环。有了，有能量的消失。如果他要这样讲话，它是有动能嘛？有动能，有动能。那它移动会改变位置，所以它的动能变成位能啊。对啊，然后又从位能变动能，没有消失。位能也是能量啊，没有消失。转换了。对啊，转换而已。它这个原子核，这个原子核，这电子，你让我陷入。这电子在跑的过程中会不会撞到空气？我先问个问题，不会啊，为什么不会？因为它太小啊。因为它太小，电子在跑的时候，它中间是空间，是没有空气的，是没有空气阻力的。记得现在，在跑的时候，就像陈毅讲，我从这边跑到这边之后，我从动能这样。那它是靠什么在跑？吸引力。对呀。实际上是吸引力啊，就是它中间在这边，就在中间就跑来跑去。啊，实际上一开始它有能量的时候，它就在跑了。哦，对吧？等宇宙诞生的时候，它好了哈。等宇宙诞生，它有能量，它就开始在跑了。那什么会不跑？实际上还是有机会不跑。等一下，所以我体内的电子是从宇宙开始的那一秒就开始在跑了。对啊，实际上你身上不是化石，你身上有一堆化石，你知道吗？你身上有一堆东西都是可能是21年前的东西，31年前的东西啊。是啊，对啊，全身上下都是啊。不懂。对啊。多少人？不值钱啊！哎，我跟你开价。OK。好，所以对氢键有没有问题？刚刚其实我在问的是，离子键是不是一定要一个金属？一般来讲是这样，是的没有，因为它金属它是给电子出来，非金属是得到电子。所以这种情况之下，它键结在一起的时候，会有一个比较的强得到电子，一个强丢掉电子，所以它对电子吸引力才会大到离子键的程度。人家算是想要电子的那个白，人家拉过来。对对对 ，OK。那有例外吗？例外通常的离子化合物，它有时候是一群电，是这样的。像我们讲氯化钠啊，是。氯原子跟钠原子在一起化合，对不对？因为钠很小，氯很大，所以电子给了氯。有时候会有一个状况叫做错合物，或者是叫做离子化合物，它就是一坨分子，它连了一颗电，连了一颗金属，这也是离子哦。啥？一坨啦。哦。一坨原子化成了一个分子，中间间接了一个金属，这金属是能丢出去的。我们可以都是金属，对啊，都是不小心得到的金属。哎，不是不小心，它是间接就间接在。譬如说，简单来讲，譬如说，
譬如说硫酸镁就是啊 ，SO4 锡铂原子组成的，对不对？硫酸根嘛，这硫酸根，如果跟镁化合呢？镁硫是啊，这是我们讲的叫盐类硫酸镁盐类，这是盐类啊，别混乱，闭嘴啊！记不记得盐类？酸跟碱混合的产物嘛，就是盐加水，记得吗？有记得吗？哈，它是什么化合的呢？你可以说它是 H2SO4 加上什么？镁的 MgOH， 可以哈，应该是 MgOH 哈。氢氧化合。对啊，镁是两价嘛，所以氢氧根是一价，所以它是两个嘛哈。它这样的化物。里面的硫酸的氢跟氢氧根会化成水，中间的硫酸根跟镁会化成硫酸镁，这硫酸镁是个盐类，但是这个镁跟它结合就是酸手离子键。是你说？我想问的是有没有，就是离子键一定要有一个离子，还是它有？对，提供电能那个就是金属，氢是算是例外吧。因为氢算不算金属？对啊，氢是例外，氢就是离子键。那氢你看啊，氢是画在周期表的这一块啊，所以其实氢有点类金属的特性啊。如果你要这样讲的话，你可以说它就是在这个地方分成金属的，金属的改变。它不是金属，它不是金属啊，它不是金属啊。所以老师是在离子键中比较容易找到氮，比较找到什么？好，dipole。即兴，对，即兴，对，太好。我跟你讲，那是你中文。我刚才一下也听得什么代跑。那即兴这样，它比较容易找到，就是它可以一般来讲，我们讲说力矩啊，因为即兴它的正负电相吸，所以它就会旋转力矩，会有即兴的现象。好，所以今天那问题，今天问题，对的，有问题。暂时的。不要先继续，有问题来问。我觉得我蛮有问题的啊。你说。可是我到现在还是搞不太懂氢键到底是什么年代。OK， 氢键我们刚刚讲了，因为氢，因为我们在讲的时候你在看书，你知道吗？就对啊，你是我们在做的事情要一起做，你才不容易，才不容易忽视我，不会被忽视。但是你在我们在做一件事情，然后你在做别的事情，所以容易就氢。所以我们电子是比较靠近氢，靠近氧这边，就是带负电跟带正电，对不对？就是极性分子这方面的。氢带正电，它就很容易吸引另外一环原子的负电的位置。嗯，这跟它有点吸引力。对，这个吸引力就是氢键。所以就是像是磁铁连到另一个磁铁，类似这样的概念。就是它因为它本身带正电，它带正电之后，它就可能会随时吸引负电的东西。假设刚好紫红带负电，我就会对它有点吸引力，这一点点吸引力我就叫氢键。那说起来，假如再多给它一点 H， 它这样的话，它就会变正电，对不对？怎么样多给它 H？ 没有，它就不会再去负电啦。就是假如说这边吗？它的欲望得到满足。你讲的对了嘛？在水里面就是这样讲，水里面它另外一边呢，会氢会靠过来氧这边，懂吗？水这另外一个水分子的氢会跟这个氧，会结合，会比较靠近，因为它是带正电的，是带负电，所以它会自然结合在一起。所以为什么到后来水真的结晶的时候呢，它就变成六角形？啊，六角形哦，六角形啊，六边形嘛，六角形，对，六边形嘛，水啊，因为你看哦，本来水分子它是自由跑来跑去的，但是它多多少少。这个氧会接到这个氢，好，会接到它这个角。那我们看哦，这个角是120度，对不对？两只角嘛，氢的部分两只角120度。我这个氧靠过来，是从这边靠过来，这边是氢啊，这边是接到氧，对不对？啊？我比较容易排是这样排。它会这样子靠过来。会这样靠过来。它不是从上面来。哦，放手给你放。过来啊。这里有看到，我不太懂啊，因为我想说都120度了，你我没有，但是你讲靠过来的时候，这边有排斥力啊，所以它容易靠过来比较容易啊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样代表的对。对，它这个氢会靠啊，这个氢会靠什么？哦，靠到另外一个，这个又靠到另外一个，
这个气泡到另外一个氧，对不对？它慢慢就变成一个六角形，因为它每个都是120度嘛，啊，就会变成一个六角形。六角形。六边形。对，六角形。画的不好嘛？120。本来板。本来板是五角形。啊，刚刚是五角形啊，对不起。哎，可是所以它这样塞满之后，那个 O 它就不会复电啦，它就失去对他们的渴望，它就会把他们抛弃啦。哈？它干嘛？它搞？哦，没有，它是因为粘在一起，所以才失去。它只是因为它靠近。你要知道，氢键这个键比这个键弱很多，这是可以自由移动的键。氢键只有20分之一的长度，所以它跑来跑去的。只是说它有个趋势，它靠近这个趋势而已。OK。你不能用人性化去理解这个，对对对，也是用人性化去做一个解释，因为完全都是人性化的东西，好吧？奇怪。OK， 好，有问题？没有，你们进入第二至五章，二至五节，第二组。好累哦，实在棒了。法，水是一种溶剂。哎哎，这个有些东西我们上堂就这一堂课已经讲过，没关系，你就再介绍一下重点。水是一种水。没有，我们要接着讲啊。好，来讲双黄的。好，水是溶剂嘛，然后它可以啊，叫做氢氧。人家正在讲话，你不给他报告人家同组的人报告。啊，那个赵东第一次参加，我先讲一下。第一个你们要先预习，预习完之后分三组，现在有三组看得出来吗？一个每一节一组报告，你要先报告你看完的重点是什么，然后内部做重点报告。那重点报告完之后，你内部觉得他，比如成语讲完了，你跟他讲不够好，你就做补充，对。补充完之后呢，其他两组开始问问题，对。好，问题你先解答，如果你答不上来，我再补充，对。好，不用意思吗？好 ，OK， 好，开始。算了，好。水它是一种溶剂，然后呢，它会有导热的性质，对。然后它也可以分成那个，等等，哦，然后它会跟那个像。疏水性和清水性，就是它有这种关系啊。那个水在这个性质里面，它是属于清水性的，所以水和水之间，它会很容易的去连接，对。那相对它和油就不容易连接。然后呢，对，然后它因为是，好，加油。难道我刚不讲吗？对啊，水跟水容易连接，很近的。然后水和油不行啊。油不是什么？因为油它是非极性的分子。啊，这样子。好，我觉得那个油脂溶来讲，然后对，然后就像水，它里面有几种，就是我们给它定的一些分类，一个叫做溶剂嘛。溶剂在我们来讲就是比较多的那个物质叫做溶剂。哪有？没有，不能这样讲，没有一定啊。你可能碰到10克的水，然后你可以溶30克的某东西，但是水内含你的粉不一样。溶剂不是溶剂，好溶，反正就是有溶剂和溶剂。溶剂应该是比较容易分解，对于其他东西。自我介绍。容易把别人分散，对吧？别人分散那个东西叫做溶剂，然后被分散的那个叫溶剂。应该就这样。好，子龙，你要不要说一下刚才你叫我讲的东西？谢谢。我后面哎呀，你在讲导热性。你讲啊。讲啊，那第一个。哦。你怎么是给那个？还是给补充？郭哥。操！我今天才拿到书。那你刚刚仔细听人家陈玉讲。有啊。你听懂了吗？他说水是一种溶剂。然后溶剂可多可少，我只要能够溶解你就好。然后呢？晒鱼。哎呦，不错。好，继续。然后水有分清水，有东西分清水性跟疏水性。水跟水是清水性的，油跟水是疏水性的。大部分是这样。油跟水是疏水性的。油疏水性。油是疏水性，不是油跟水。好吧。水比较容易导热，所
对，它容易，我们其实刚刚有讲过，因为水有氢键的关系，所以水的比热相对比较高，它可以，它可以吸走比较多的热。理论上，对啊，我刚刚讲过啊，刚刚讲了，理由呢？有啊，理由，因为氢键的关系使水分子靠得比较近，所以给能量会有部分能量先去把它分开，而不是拿去振动的。振动是温度的表现。好、哦，它这样会比较不容易升，不容易升温的东西。太温暖，用石板。等一下，可是你不是说比热比较高吗？比热比较高就不容易升温吗？比热高不容易。哦，就是标准比较高。哦，好，这样子。好，没关系，可以。OK， 好。我们找一下比较。我觉得我们讲的很好。好。还是以为啊，别组有没有补充没有问题的？怎样？啊，说。怎样？哎，怎样问题？高效能的溶剂，高效能的溶剂为什么？尤其它为什么是一个高效能？高效能剂，就刚才说溶剂的条件就是它要比较，它要可以分解其他东西，然后分散其他东西，所以水它大部分溶剂碰到它都可溶。啊，为什么它是 why？ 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有它。刚冠军已经讲了，就是正常上课都讲过啊。重点是极性，而且它极性算比较强的。这是极性，这是极性。啊，等一下我还是听不懂。因为它有极性，而且极性比较强。简单讲，我曾经解释过盐巴溶到水这件事情，记不记得？他没听过。我在他们上化学的时候就讲。很久以前。他们上化学搅拌搅拌，是两年前的事情。各种分子碰撞，他说。对。因为你看它有极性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氯化钠，氯化钠的氯。带负电，所以水的正电就容易撞到它，就容易吸过来，就粘到。粘到的话，水要去往前跑，就是它跟它有吸引力，就把它拉出来。啊？我这个氯跟钠本来是连接在一起的，是一个氯化钠的固体，对不对？是 CN 固体。当我水分子撞过来的时候呢，我的氢会粘到氯，粘到的时候呢，我水聚流过去的时候，就很容易把氯给拉出去。是因为氢比较好粘啊？氢带正电嘛，那氯带负电啊。那这样的话，只要有一个带正电的，不都全部都会挡？不是，如果你有极性的是 OK 的，所以你有极性的是可以很容易带。我只是水普遍常见而已。对对对。好好 ，OK。这样可以。就是因为水有带正电，对，因为氢有带正电，然后水又常见，这样子。简单做个小实验啊！我记得这边都有啊，我们先拿。谁可以帮我拿一杯水好不好？来，对，是啊。水，对啊，喝你喝了，喝完了，喝你哦，喝送水啊，哎，子荣，麻烦回来，你看我的胸口，哎，要把我东西给他，让他开始，就过来，来卡住了啦，快要一点点了，好，你都不单调，他是提醒你，你要简单的，快，厚，来抛物线，厚度。可以，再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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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什么？只能吃一块。拿来了，大姐，都你惹的祸了，给我了。这么多小朋友。哇塞！要睡吗？我一起吸。其他人吃就是对。哇，这么多！好，我看一下，这是酒精，这是甲醇，甲醇是甲醇是 CH3OH 嘛？哈，所以它是属于急性，但是急性很弱的。我这。啊，地板太脏了，地板地板要抹。然后哎，我们现在讲了很多，没那收益啊。四年他会失眠，是不是？对，不会，大家没有就这样还好。收益收益，哎，有没有急性？就是水，水是急性很强的，就是油，有没有急性？等一下，急性到底是什么？就电子，哎，电荷分布，这个分布的比较浓，这种分布的。分布区域，这么浪费啊！好，刚你们，
意思？可是那个油是用来干嘛的？来做实验。等一下可以用吗？你要来溶解东西，让我们看看。溶解盐嘛，我们看一下盐怎么溶解。你是不是刚做类似的事情？啊？我好像当然做过啊，做过多少次啊？好，这个盐倒到水里面去。好的，好的。好，看一下，这笔是谁的？不知道，看老高的。这个都是老高的。你好，安迪是老高的。啊。小范。嗯。老何总监。没有溶解，快了快了，快溶解了嘛，好，哇塞，好快哦！同样的盐，我倒了酒精，应该蛮难的，会不会溶解？有一点，对啊，那是。哇塞！哇，都很疯哎，有没有溶解？哇，不太溶解嘛，很慢，对不对？肉眼，实际上应该是有点溶解，因为它是急性的物质嘛。对啊，它会感觉有。但我们要比较标准一点，是要称它质量。看它剩下多少盐，对吧？啊，称，它就把滤掉不就有了？滤掉，滤掉。聪明的，哎，在这。我讲称，大家知道了。这样。好讲。是啊，还有个做法就是舔一下，看有没有咸啊。这也聪明的，我也聪明的，哎，这个有。这个开个玩笑不可以哦。你都知道，吃了不吃啊？这是油哈，我看一下，不过。有感觉要溶解。溶解。一定没有溶解，有一定没有。哇。会叫血光血，没有哎，然后变一粒，它基本上它这边被油包覆的，它被油包覆嘛，它基本上都是遭到冲击。不会，就是那个嘛，啊，那个市面上不是说有卖那个不溶血，然后咬一咬就会有血花。哎，我刚刚没有想过里面是盐吧，有可能是盐吧。哦，这应该只是白色粉末。自己白色粉末，而且是盐巴也可以啊，这盐巴也可以啊，盐巴便宜啊，啊，基本上都不会溶解嘛，因为它是脂油脂嘛，油脂是非急性的，这是部分急性，啊，就讲部分急性。大家对油没有急性，油没有急性啊，油是非急性物品啊，油比较多，盐巴变色比较明显。哎，你刚开始不是讲得很好吗？我跟你讲说你讲得很好。你要再讲一次，因为我有点小忘记。氧跟氧的键解是极性还是非极性？啊，非极性。非极性为什么？就氧。等一下，放油里。因为它们全部是合在一起。我忘记了。因为它们对电子的需求一样大，所以电子基本上都是在中间嘛。啊。中在中间来看的话，是不是它就是没有什么特别偏哪边？从这边看，跟这边看，电极是不一样。然后偏特别一点就是有极性。对，那氢跟氧会偏哪边？氧。你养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急性，有急性，有急性，搞定了。哎，什么都搞定，是这样子吗？啊，那为什么甲醇是急性？甲醇H3 嘛 ，OH， 对不对？甲醇的分子。对。如果我们看这边的话，这边是蛮均匀的。假设没有 O 的话，是更均匀的。它变甲烷。对，甲烷是非极性啊。好，课本有举个例嘛？课本有举个甲烷的例子啊。我在氢键，然后在疏水键那边呢，在第31页啊，它其实是那个不能算甲烷的，它是后面有接个什么东西不知道，后面可能加一个氢键或者是别的分子啊，所以它画的是看旁边接三个氢，对不对？接三个氢，所以这三个氢基本上这边是均匀的物质，所以这是疏水性的。这跟水不容易亲近，啊，但这边呢，它就有，因为氢的氧会被氢的电会被吸过去，所以就带负电就带正电，啊，局部来讲是这样，所以这边带正电。那这边的氢有没有带电？没有。啊，基本上带的电就算有的话，因为它是一个比较均匀的物质，所以它的电性不明显哈，电性不明显，电性很小，但是水性的，所以它是。所以它有没有碱性跟？我可以溶解人家有什么关系？极性就刚刚解释啊，你带正电，我这边是氯离子，就容易被撞走、被粘走。它如果没有极性，就不会带正电。对。没有极性，没有带正电。没有，不是啊，有极性是它整个分子里面的电子分布不均匀。哦，它就是均匀一个，它就没有局部需要拿人家。对，它局部带正电。
它就是局部带正电。所以假如它是有急性的话，就代表它想要拿人家的东西，它没有急性。它不见得想要啊，它就有急性，就容易带走，容易跟人家接触。它也可以给别人东西啊。哦，没有急性的话。也不见得容易给别人东西，因为他说一定要拿别人的东西。那我说有急性，它可以是给别人东西啊。对，像给别人东西就不用带了。像你这些氯化钠就是一个急性物质，它是离子键。它在水里面的时候呢，它会像陈宇讲，它容易分解掉，它氯跟氯，钠归钠，它整个都分解掉。可是水分解是有极性，可是水分子它不会分解吧？对啊。好、哦，水分子它算间接的很强啊、哦，离子键它容易分解成两个。所以有极性，要么就是快溶解，要么就是一个溶解。所以，可以这样讲啊。就要加这么多，因为它自己有擦掉，然后细点就擦掉，然后湿度也。多少？我看到那种有解释啊，但是你喝掉，但是它没有这么危险啊，是吃到会死掉，会瞎掉没有说，但没那么危险。然后再看一个事情啊，你看，这是我们要看它这个急是不是同样是急性啊？很简单，我把这个急性的倒进去水里面，有没有护龙？看这个水龙。耶。有没有护龙？有吧。护龙啊，我把这个倒进去有，如果它也是非急性，它就护龙了。你看它有没有分开？还浮上去，它浮在表面上去，好呀，倒进去，倒进去，倒进去，来，快全部倒进去，它就分开了，然后就变两道，两道，两道，双色，哇，你看上面一层是甲醇，哦，上面一层甲醇，哦，上面一层甲醇，哦，一层甲醇，那我如果把它倒进水里面，水如果倒进去怎么样？变三，然后又不然，水要先倒，水要先倒，然后会，分开的。密度的关系哦，水的密度是比较大的，虽然我加了一点点甲醇，但基本上它密度还是大的，啊，那大的会潜到下面去啊，那纯的甲醇密度比较小，所以它浮在最上面，有的密度在中间嘛，搅拌它，搅拌之后它就混拌啦，就混合了。啊，那个起来，你那个好像应该还是分两层，啊，有密度哎，应该是分了两层，你搞对不对？对啊，它分了两层哦，它分了两层。一个叫油水，一个不是水，油是单独一层，酒精水，酒精跟水会混在一起。酒精，那怎么讲？酒精溶液，对，酒精水溶液，酒精盐水溶液。你把它加进去，那个变密度会变比较大嘛？它还会分层吗？它应该是分成两层啊，等一下分成两层。对啊，就不会再变回三层。但它现在有可能密度是差不多的东西，它就不会啊，有啊，在分层，下面有越来越多，下面这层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大，啊，它越来越沉，越沉下去。油会浮到最上面来，你看到油浮到最上面来，啊，油浮到最上面来，啊。干嘛？啊。不是，你说。他要煮饭了，不要。又不是你煮饭。好帅哦。可以啊，好对啊。啊，这是我讲，我现在是新疆煮锅饭的龙，那个那是新疆训练，带你们煮饭，就是把面煮糊了。我会把你赶走了。是把面煮糊了，到一半就把你赶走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现在我把这东西再加上一点点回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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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回照。现在它是会分层，对不对？它会分层。那我现在加上清洁剂之后，好，它会混在一起。有没有乳化？黄油吧，不是，很像那个什么雅乐朵，雅乐朵的，对，我们喝的那个，我就比较意思，雅乐朵加柠檬，雅乐朵它就乳化了，我们可以猜拳吗？拜拜。